糖宝的得意生活。大家好，我是糖宝，欢迎来到糖宝的得意生活。今天要带大家走进一段既美味又迷人的甜点旅程。我们的主角是一款外表华丽、口感丰富、历史悠久，而且是德国最著名的经典甜品——黑森林蛋糕。这块蛋糕可不简单，它不仅是德国甜点的代表，更被《纽约时报》形容是全世界最受欢迎的甜点。它代表一段文化的象征，一场跨越100年的味蕾冒险。那么，这块有着酒香樱桃和巧克力交织而成的梦幻蛋糕，到底是怎么来的？现在，就让我们一口一口地尝尽它的历史与风华吧。说到黑森林蛋糕的起源，可是一段充满悬疑的故事，几位主角都声称自己才是真正的发明人。首先，许多资料显示，黑森林蛋糕最早出现在1915年，于德国布兰登堡市的官方文件中首次被提及。但到底谁做出第一块，就有些扑朔迷离了。其中一位呼声最高的候选人是来自里德林根的糕点师傅约瑟夫·凯勒。他在波恩附近的巴特戈德斯贝格咖啡馆工作期间，据说结合了巧克力饼底、鲜奶油、樱桃与樱桃白兰地，做出了一款惊艳顾客的蛋糕。后来，他将这个配方带到了自己的店里，让这款蛋糕开始流传开来。当然也有另一种说法，据说这款经典蛋糕其实是在1930年，由图宾根的糕点师傅欧文希尔登布兰德在当地的华尔兹咖啡厅首度制作并命名为黑森林樱桃蛋糕，也就是我们今天熟悉的名称。不过，当时的做法和现在的黑森林蛋糕可不太一样。它的蛋糕体不是巧克力口味，而是用核桃酱制成的淡褐色蛋糕层，内馅也不是整颗樱桃，而是以樱桃果酱和奶油霜组成的夹层。所以外观和我们今天常见的黑森林蛋糕有些差异，不过味道想必也同样令人难忘。不论谁才是真正的创始者，可以肯定的是，黑森林蛋糕的美味从此开始席卷全德国，最终红遍全世界。那么，黑森林蛋糕这个名字是不是就代表它来自黑森林？答案是不一定。这个名字背后其实也有几个趣味十足的版本一来自外观。蛋糕表面的黑巧克力碎片看起来就像浓密的森林，配上白奶油与红樱桃，仿佛雪地里的莓果林，一看就有黑森林的氛围。版本2来自酒香。黑森林地区最有名的产品之一，就是用樱桃蒸馏而成的樱桃白兰地。既然这款酒是灵魂配料，蛋糕的命名也就顺理成章了。版本3来自传统服饰。黑森林地区妇女的大绒球帽，上面有红色绒球，远看像一堆红樱桃，有人认为这也与蛋糕的装饰遥相呼应。对了，你们觉得我戴起来好看吗？听到这里，是不是觉得这块蛋糕不止好吃，还颇具神秘色彩？说到底，黑森林蛋糕迷人之处，除了它的历史与名字，当然最重要的还是它丰富且平衡的风味。一块合格的黑森林蛋糕必须具备这几大元素。第一，巧克力海绵蛋糕。作为基底，巧克力蛋糕体必须松软湿润，带有浓郁的可可香气。层数至少3层以上，是蛋糕的骨架。如果真的做不出来，在超市也是有现成的可以买哦。第二，鲜奶油。蓬松的打发奶油提供轻盈滑顺的口感，与浓烈的巧克力和酸樱桃形成对比，吃起来不会腻。第三，
9字酸樱桃。酸甜的樱桃果肉经过糖渍或樱桃白兰的处理，不仅提味，还为整体带来亮丽的红色点缀。第4，樱桃白兰地。这款德国特产的樱桃蒸馏酒是灵魂所在。正统的黑森林蛋糕里，奶油和蛋糕体中都会加入适量樱桃白兰地，营造微醺的成熟风味。而且使用在黑森林蛋糕中的酒精含量要超过 40% 才是正统哦。第5，巧克力刨花与樱桃装饰。蛋糕外围撒满巧克力碎片，顶部再用一圈鲜奶油与红樱桃点缀，既视觉美观又增添口感层次。值得一提的是，在德国，这款蛋糕甚至受到法律保护。根据官方的烘焙准则，想要称作正统的黑森林樱桃蛋糕，就必须加入樱桃白兰地，否则就不是真正的黑森林蛋糕。黑森林蛋糕不只在日常生活中备受欢迎，还有属于自己的庆典。自2006年起，每2年，德国黑森林地区的托特瑙贝格都会举办黑森林蛋糕节。比赛分为业余组与职业组，各路高手齐聚一堂，比拼谁做的黑森林蛋糕最经典、最创新。在今年第10届的黑森林蛋糕节，共吸引了来自4个国家的18位参赛者。比赛一开始，参赛者就必须在限制的20分钟内，从家中精心准备的各种单项材料中，迅速拼装出最迷人的黑森林蛋糕。同时，评审们则在场边走动，观察每一位选手的操作与成品。Wie schmeckt die Kirschtorte? Ist das alles homogen zueinander oder ist zu viel Kirschwasser drin, zu wenig Kirschwasser zum Beispiel? Die Sahne zu süß oder vielleicht gar kein Zucker drin oder so? 最后，评审团一致青睐糕点师安娜科斯塔瓦的创意杰作。她的蛋糕除了保留经典的3层巧克力海绵、鲜奶油与樱桃酒香，更巧妙地将黑森林地区妇女的传统帽式大绒帽球化为蛋糕装饰，创意满分。看完了今天的介绍，你是不是也觉得黑森林蛋糕的魅力无法挡呢？这款甜点结合了多重元素，浓情巧克力、甜美樱桃、醇香奶油与微微酒意，象征了德国风土民情的传统与甜蜜。我们今天的节目到这里，希望你们喜欢。还有哪些德国甜点让你们回味无穷呢？可以在下面留言给我哦。我们下次见，拜拜。喜欢我的话，记得按下订阅哦。